哎、这边开始在亮了啦！哦，很讨厌呢。很常转吗？还是偶尔转？这样我会怕哎、应该是偶尔转吧。我闭着眼睛冲哦。嘿，嘿，哦，没事，里面不会有蟑螂吧？偶尔就还好，不影响。干，妈的，开个冰箱也要吓人。你看到院子里面的粉色布了吗？想看看后面是什么吗？看我会不会转头过去遇到？你个傻逼！呃，哎呦，看来有人有月经哦。